好。好，男明星被迫撒娇有多搞笑，小白游戏输了被要求撒娇，拜托了、这不是撒娇，你不要给我蒙混过关哈，求你求你。谁能抵得住王一博的撒娇呢？哟，欢迎起床吃饭饭了 ，Come on， man。吴磊的撒娇好似夺命啊！给我买，给我买。小凯啊，何老师的名字很烫嘴吗？何，要撅嘴。冯老师，我想要那个靴。邓伦对岳云鹏撒娇竟直接上手，哥你不要再亲我， 一亲我就上热搜，你知道吗？看到范丞丞的撒娇后，女生都自愧不如，很想听你在干什么。好，他为什么只给你做咖啡不给丞丞做咖啡？好，为什么只有星星可以看相机，丞丞也要看？星星为什么只可以喝贵的咖啡不给丞丞喝咖啡，丞丞也要给星星做咖啡？哼，干嘛？黄子韬撒娇简直绝了。小心，你没关系吧，陆哥？你还好吗？你好温柔，哥哥哥哥。应该是我人生当中最后一个朋友了，真的，最后一个朋友了，真的。我实在受不了，封顶限量极限了。我就喜欢抱着眼里搁这种感觉，反正我肆无忌惮的可以在我身上撒娇。要论撒娇，黄晓明才是真正的王者。我们一起学猫叫，一起喵喵喵。